今天给这台车换一台免摇器，之前也是装的免摇器，年数久了，不太好用了，车主想换一台新的。这是新免摇器自带的一个双键齿轮，先把偏盖拆下来，把这个齿轮换掉，然后再把所有的小配件都装上。然后把免摇器直接对上，固定好螺丝就可以了。第一次先把发条上满劲，以后就不需要再上劲了，就可以无限次启动。这个手柄跳起来，发条就上满了。然后下压手柄，拉减压，放油门，放空档，一拍一松，启动完成，就这么简单。感谢观看，喜欢的老铁关注一下，免得以后需要找不到我了。